中国我所采取方香香的爱人，你要什么样的爱人？千万不能只要想象，想象中没有朋友，也没有红颜知己。云遮雾绕的山岚，碧绿如洗的翠湖，想象的爱人只是一道梦幻。为了爱，他可以一时的伪装冷浪，就像那年的时光，月亮与河流是最好的布景，有时还有云雀妙音相伴。体内的荷尔蒙好似肉桂豆罐，令你发烧迷幻。爱人是人，除了爱，它还有生命的律动呼吸，烟火尘嚣，就像大自然一样。你不能只要春光，不要夏日，又是秋风瑟瑟，又是冬雪凛凛。一个真实的爱人，应该呈现四季不同的性格风貌。你不应因春雷惊则惊慌抱怨，乡下的爱人不应全是夜曲小调溪流偿还，也有大河奔流的时刻。难道你希望他永远是一幅弱柳并美的戎装姿态？为什么一辈子不明白这个道理，总与爱人争吵不断，即便以哀告求饶的方式，也想把对方征服改变。细想起来，你的爱人是多么的光影分明，活泼健康，神态不语，永远带着少语的咫尺能行，且不说风雨同行云雨之欢，他跟你不一样，是块天然的璞玉，又不是洞玄岩石，沉迷盘踞在自己幽冥的世界。